好，今天我就要玩《射圣女》啊，怎么回事？啊，这边可以进去领第四天的登录奖励啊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背包好不好？对，这边其实都可以批量使用，就是有些东西还蛮多，还蛮多我自己的东西，像是消耗品啊，什么之类的。那酒馆的话，可以召唤这个，可以免费抽这个宝物。那这个英雄呢，可以随时看一下。现在我这边就有貂蝉，那大家应该知道怎么升级英雄吧？对，像是我现在的等级是八等，那我几乎都已经升级到目前的等级了。这边是七天登录奖励，那这边可以进行领取啊。然后酒馆这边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免费招揽。然后再看有什么，看一下活动好了。那这边其实都可以领取啊，购买人数到达多少时就可以领取。好，然后对，然后我们可以去关卡了。那这边我们来挑战这个。这是什么？极限挑战？哎，不是极限挑战，关卡。哎，这边是意思是让我们继续练吗？有任务吗？我看一下，我没有任务。等一下，我没看到。好吧，我们先挑战这个。啊，这边是要打这个一到十战吗？精灵沼泽。精灵沼泽的精灵古道。然后这边可以看敌方的阵容，前排。那当然也可以扫荡，可是要三星通关才可以扫荡。好，这边我们就要挑战这一只，这一关。好。然后这边可以，其实可以切速度。然后当然点击这边就可以进行连续的 combo。那拖上去就可以放技能了。哇哦！拖上去，拖上去，还可以放吗？点头像就可以放了。真就赢了。然后还有这一关。哎，等一下，精灵沼泽，我们上次是通哪一关啊？哎，雅典娜为什么？我雅典娜不是打过了吗？好吧，这在打这个强尼。哎，我有一只哎，我对我那一只用不上去。好吧，那这边再继续攻击。如果我怒气够的时候，就可以释放技能了。那这边就可以释放技能，这个还蛮酷的。这边拖上去就可以释放技能了。这一关的话，我们再继续拖上去，拖上去，拖上去，这边也是拖上去，我这样就赢了。还没有获胜，为什么？有了，他这样也可以开几只的啊？拖上去，我这关有点难打哎。哇哦！神光连闪，我这样要赢了！哇，好的剑士被打到快没血了。
好吧，今天就玩到这里。然后呢，先打是哇，你看我还有多角色没有得到，这游戏角色还蛮多的。然后今天打的是强尼，沼泽森林强尼，精灵沼泽啦，精灵沼泽的强尼。然后那下次我们继续打这个关卡。那这边其实有挑战任务，就是这个极限的挑战。那它有还有蛮多等的，那这边其实都有教学影片啊。好，那今天就玩到这里哦。那影片下方可以订阅 YouTube 频道，那就可以收看更多影片。那今天的游戏就玩到这里喽。